吃的鱼这么有劲呢？我觉得以前的鱼没那么大劲儿啊，拽的咯噔咯噔的。上面地方在水里边呢，涨水呀、啊，熊河水库啊，一直在涨水。你看，看这杆尖拽的，来鱼户那边的吧，鱼户来着。你大爷能过来没事儿。石中鲤就闷着劲儿，在底下有草，烂草还。是，来鱼户那边的，过山边的呗。来鱼户那边的，过那边的好了。到这磕着，小不大，小鲤子不用拿草网，你往带。鲤子那红嘴的吗？嗯，来了啊，不大，这小鲤子。